终于来到我一直想来却没来过的南庄老街，也是桂花巷。这边比9份的人还要多哦。这间饼店是我今天唯一觉得好吃的店家。像这家丈母娘豆干 ，IG 上很多人推荐，满心期待的坐下来点了竹笋汤，还 OK。当然也点了豆干以及锅仔条。吃了豆干之后，我发誓再也不要信 IG 了。桂花巷有很多像卖桂花酿、小米酒这样的店家，刚好让我补了货。还有这摊网络上推荐的手卷香肠以及花生卷冰淇淋。先不论好不好吃，至少台湾呢应该只有这一家店是发明用饼皮来包香肠吧。可惜饼皮对我来说还是没有过关。接着走会经过100年历史的邮局，邮局旁边也有很多小吃摊，以及这一位在表演拉葱糖的阿伯。最后我们绕回去吃这个网络上很多人推荐的桂花酿汤圆，可惜甜品不甜，怎么可以叫做好吃的甜品呢？实在太让我失望了，而且它的水果竟然是泡过糖水的。回到巷子口，我们也来体验一下以前人在这边洗衣服的水景，还看到了很精彩的大旗以及打鼓表演，听说他们过几天要到大陆漳州去比赛哦。现场看起来是真的蛮壮观的，在场的游客都会忍不住拿起手机来帮他们录影拍摄。逛完桂花巷，我们又上网找了一间很漂亮的咖啡厅，叫做橄榄树咖啡厅。这里也是一间民宿哦，不过我们今天纯粹就是想来拍拍照，喝个咖啡休息一下。老板跟老板娘感觉非常用心经营呢，里面有非常多的收藏品，里面的环境每一个角落都好适合拍照哦。趁着天色还没有暗，一定要抓紧时间，这边拍拍，那边拍拍，随便一个地方拍起来都真的好像在童话故事里面一样呢。离开前，我们在柜台旁边发现老板非常多的收藏品，这边现场也是可以购买的。刁嘴公主的名言，要知道餐厅好不好吃，先喝它的拿铁咖啡。喝了之后，我发现，我们喝完咖啡就可以离开了，结束今天苗栗的半日游。幸好也拍了非常多很喜欢的照片，推荐给大家咯。